tracing back when through all the sweetness and sorrow. 好啊，你敏全全啊，你现在是越来越任小鬼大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新奇他又欺负你了？他欺负你，你跟我说，我帮你收拾他。看来呢，你爱我比爱他多多了，对吧？那当然。那如果说他要你去跟他一起住，你也不愿意，对不对？愿意呀。愿意。前提是你也在一起。那如果说没有我，就你跟他，你愿不愿意？这还要问啊？肯定不愿意了。那就好，妈咪没有白疼你。嗯，你问这干什么？你不会要把我扔给新奇吧？敏慧，我知道你养我很累，但很快我就长大了，长大了我就可以照顾你了。你不要把我扔给新奇，虽然新奇很好，但我还是最爱你啊。全全，你这么可爱，妈咪怎么舍得把你给别人呢？对不对？嗯，那我就放心了。你快去洗澡吧，臭死了！哎呦！我过去一下，稍等。帅哥，一个人啊？要不要一起喝一杯？要加微信。我儿子妈妈。真可惜。新奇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我们可以骗任何人，就是不要骗自己。你们都睡在一起了，是不是一辈子都不分开了？哎，你不会连你自己喜欢人家你都不知道吧？哎，从你看他的眼神，还有你紧张兮兮检视我是你姐姐的样子，三岁小孩都看得出来你喜欢人家。我是想谢谢你，没有让我后悔让你跟全全相认。你真的太残忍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可以接受你恨我，你可以把全部的怒火发泄在我的身上，我全部都接受，但是全全不行。没有人可以从我身边抢走全全，你也不行。从今天起你不会再见到全全了。是我没有看得透隐藏的感动的落，竟然没发现。不骗自己又能怎么办呢？慢慢察觉心打开了，轻轻我I've been tracing back when through all the sweet